吴女士住在温州平阳，有栋几层楼的房子在出租。今年5月份，她在拼多多上买了2台海信空调，一匹冷暖1级出口款，实付2797.8毛，店家叫广东家电直发厂。然后下单的时候，他给我说是正品，保证正品，买过来我装了，然后后来我租客反映说16度也不致冷，一点都不凉快。后来维修师傅告诉我，他说你这个不是海信空调，是杂牌，什么飞鸽空调，听都没听过。聊天记录里，客服告诉吴女士，她下单的这款是海信的出口版，外观上印的不是国内海信的牌子，印的是欧美版的英文，少去了出口的各种费用，所以价格比较低。吴女士提供了空调图片，品牌标志是一串英文字母。后来我就找他们退货嘛，一直不肯退，他说影响2次售后，厂家就是说正常的，说就这样。拼多多平台他同意退货嘛，我就拆下来给他退了，退过去了，可是他只退了一部分的钱过来。吴女士说，虽然5月份就装上了空调，但是一直没事，7月份才发现这个问题。售后留言里，商家表示已经让维修师傅上门检测，师傅反馈温度正常，因为顾客平方数比较大，所以制冷效果不佳。吴女士告诉记者，她出租的2间房都不到10平方。拼多多平台介入后，吴女士寄回了空调，商家退了1200多块钱。本身这个是你质量问题，又是假冒品牌在新嘛，我这个货已经退给你了，你肯定要把钱退给我嘛。商家就是不愿意退，他就是说按折旧，诉求就是他把我原来的这个货款退给我，然后后面我自己还叫了师傅过来拆机的300块钱应该也要退给我。正常的这个假冒品牌都要假1退3的，我都没要求他假1退3了。采访时，店铺里已经没有商品。记者给客服留言后，工作人员回了电话。拼多多的这个处理结果，你们觉得认可吗？我们肯定是认可，因为机器不可能说白白给他使用嘛。那它那个空调是海信的吗？美国飞鸽嘛，但是它是它下面写了一个出口版。出口版什么意思？就是它是外贸机嘛，因为我们的里面有很多规格，它有国内版的，就是写海信的嘛。这外贸机它跟海信关系是什么？这个我也不清楚，因为我这边是工作人员。它那个空调不是寄回去了吗？你们有没有试过那个效果怎么样？没有，因为如果退回来的话，我们就直接退给厂家了。厂家是飞鸽的厂家。对。记者也咨询了海信空调旗舰店的客服，发去图片后，对方表示没有这款出口版空调。咱们这边也是看到咱订单是超过售后期了，原本是想店里联系商家协商，但是如果咱能与商家协商好的话，也是不会打这个电话了。这边是了解这个情况，所以说我这边去给咱们专员说一下这个情况，毕竟咱们也是花了钱购买的，咱们这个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花了这么多钱，结果发现不是咱要购买的比如说是咱了。其他的不用说了呢。我这边的话也不想因为这个事情一直影响咱们正常情况下是3天内通过微信、短信、电话方式给您回复。后来吴女士反馈，拼多多方面退还了剩余的钱。181.8黄金眼记者温州报道。